嘛是政治新闻，民进党台北市第二选区立委初选已经开始啊！捌代表延续参选中评委的台北市大同区建工里的里长周志贤，昨下晡去中央党部陈情，批评何志伟的家族伫中国有特权开银行是红顶商人，啊，即马却被提告讲故意诽谤，要求要赔300万。希望讲赖主席主持公道。针对这点，何志伟讲无去告里长，佮讲这已经是老议题啊，怀疑讲是有心的人士伫这个时机点。调工咧操作政治，希望请主席来救救我吧。大同昨来到民进党部发声，赖清德主席主持公道，伊是北市大同区建工里长周志贤进前参加赖清德的党员说明会时，指控民进党立委何志伟在中国特权开银行是红顶商钱。出来选的时候，我们都是掏心掏肺来支持他的，怎么会有纠纷呢？里长真无奈，尾仔何志伟镜头前讲会听民意，私底下刷个说后炮，叫何志伟提告求偿300万。我想，民进党上次败选之后，我们做出改变，也做出改革。那做出改变、做出改革，就要有被讨厌的勇气。何志伟背后有高里长对家族方指控红顶商钱，时机点拄到树林大同党内立委初选开战，背后敢有心人士伫咧政治操作？这个部分我想已经是老议题了啦。台湾其实很多的金融机构都在全世界保护我们的台商，那也服务我们的台商。过去是社会资深市议员的王世坚，在咧应候正国会市议员的支持，挑战历史连线的立委何志伟连任。听讲这摆共党的里长周志贤，也是支持王世坚的成员之一。现在还在登记期间，那我也是当事人之一，我就不便再多做些什么样的说明。党内初选风波不断，敢是政治操作，都让党中央和主席去做差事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